买个油条好了。买什么？油条可以。油条可以，油条可以是吧？法轮功，法轮功，这法轮功是不是？这是法轮功，这法轮功。干净世界，它是一个新的 app。我知道，这是法轮功搞的。哎，你说法轮功搞的吗？对。哎，我知道。是一个新的，我欢迎大家都来支持。你是你、哎、你们是信仰法轮功的吗？哎，我是信仰法轮功、啊。对。那为什么这张不写呢？欢迎你们了。啊，不用写啊，你进去就看到了。哦。哎哎，小哥进去就看到了，欢迎你。那就法轮功支持赖清德是吧？对，哎、支持赖清德。哦、啊。啊，我知道了。欢迎。嗯嗯。看到了吗？法轮功的宣传的人到时候给我们送的卡片，加入干净世界，嗯、支持中华民国总统候选人赖清德。呵呵，嗯。他没好意，他没写这个法轮功，但我知道，他就是法轮功。在台湾写没关系呀、啊。不是，他就是，但是。对，在台湾写没关系、啊。当然没关系了。大陆就抓走了。对，但是他可能觉得写的不太好吧，他就没写，就是法轮功搞的。喜欢的人喜欢，不喜欢就不喜欢。对，就有的人就两极化了啊，对对。但另外一个可以换。对。但在这边写是没关系的。写没关系，那大陆写是肯定不行。大陆不行。嗯嗯嗯，对。看那油条，炸油条了，开始炸了。看看，热气腾腾的油条。来，这个花卷胶带是谁的？我的腰快断了，好了。什么？一万两千人在看我等油条。嗯，这油条等的有点时间长。好嘞，好，谢谢，谢谢啊，谢谢。终于拿到油条了，来，给你来吧，走，来了是吧？